我是在上面，但是我现在没方块了，真有点上不去。没方块用什么垫？用铁锭垫？上不去了，上不去了，我去找点东西垫垫脚。哎呀，只能顺着水上了。有水也是一个好事啊，但是我想自己爬上去。哎，好，把我怼上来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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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里一走一个坑啊，太难受了。啊，我有个好办法，我有个好办法，先把它砸了。我有个好办法，把它卡住，别让它上。哎呀，你还能上来呀？失算了，失算了。你竟然还能上了，竟然还能上了。你再下去好不好？我想去最顶端，但是没方块了。实在不行我就回去去弄方块去，把这些方块都砸了。哎哎，我要上去，让我上去。干嘛干嘛干嘛？来，互相伤害。走开走开走开！让我吃点东西好不好？他卡在那儿了啊，正好吧。喂，掉下来了。刚才挺好的啊，刚才挺好的。我需要再弄几个方块。啊，掉下去了。哟，怎么弹回来打到我了？啊，待会儿我找他个 bug， 我就把他砍死，别着急。你下去吧，行不行？你下去吧。他撞我啊！他撞我。不行不行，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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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找方块去，没方块直接没法打。这里呢全都是兵啊，所以说没办法。没方块了，没法打。这是什么雾吗？雾都进来了。我去找点方块，找点方块。让我下去。哎呀，打个 BOSS 真费劲，早知道我就多拿点方块上来。这里全是兵啊，没办法，找方块去。
好，我要撸方块。这打着有点尴尬了，对吧？谢谢残梦的坚壁15连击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什么玩意儿？啊！我撸的好好的，你出来弄我！主要是看了一下弹幕。好，谢谢残梦的坚壁连击啊，非常感谢。好，等我弄点方块，咱们上去干死他。啊，没有的东西都扔了，身上怎么这么多雪球呢？10几个不够用，咱们多弄一些。斧子，你说这东西用斧子吗？试试斧子好用吗？差不多了，感觉。用手撸，速度都差不多，看到没有？速度都差不多。斧子，你说用斧子的话，咱们就不如砍木头了。我要把这儿砍了。我就怕我一脚踩空了掉下去。还是撸这个吧，用手撸也是那个速度。我觉得这些应该差不多了，上去。这水啊，真讨厌，真的是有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，难受。啊，有如逆水行舟啊，不进则退，难受。那能从这儿上去？差一点点，看不见。我把这个给它敲了。好嘞，上。能省点方块呢，我就省一点方块。什么动静？噼里啪啦的。好像是冰雪女皇在那犯病一样。啊，她下来了。你下来了，可就别怪我了。是吧？你下来了就别怪我了。但是我还得上她的上面去。得去上面啊，不去上面不行。要占高度优势。我要居高临下的射他。哦，到头了。哇，你过来呀！哇，你过来呀！傻了吧？傻了吧？啊，我是到头了，把自己给卡住了。我要做一个小堡垒。
好，很难受啊，他肯定很难受啊。作为一个女王，让咱们这么赢是吧？还要跑。哎，完事了。啊，机智如我，机智如我，上去。